视机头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起来咧，我是钟一群阿群妹，相信一路以来按支持福起来咧嘅电视机头前嘅乡亲朋友，大家听说都知福起来手机嘅非常多，后生嘅也得后生人，也都可能赚到不卡，经营不卡，本单嘅产业，也係讲佢自家出来开新嘅产业，自家出来创业就错嘅。故所今日节目当中，我要来同大家来分享兩個同後生嘅客家青年，行到台北，開嘅一間店，按到客咖啡，相對也客咖啡地度係買乜嘅東西，同嘅客家又有乜嘅關係呢？細細嘅人來分享，有兩隻後生嘅頭家，先來分享一下客咖啡嘅頭家來分享 ，Terry 分享。大家好，我係 Terry，今本日同歡喜來到呀，跟大家分享。好棒哦！分享 Terry 來到節目當中，撒下來，那我而嚟係你 Justin 分享。大家好，我是 Justin， 很高興來到這邊跟大家分享。好，也兩隻全部都係客家人。Justin 係哪一片的客家人？哪裡的客家人？富岡。富岡桃園。桃園對，媽媽係楊梅。楊梅，嗰時候真係係客家莊。唔過可能嚇冇講行啦。唔過基本上係喺度同大家分享佢自家開嘅店，佢兩隻開嘅店，按到客咖啡。係講那個呢 Terry， 你係哪一片的客家人？苗栗 Tokyo。啊，一樣，同我共享嘅咩係苗栗嘅苗栗公館。嗰時候你兩隻佢叫愛後生，唔過啲台北開嘅一間店，按到客咖啡。唔過講客咖啡冇咖啡哦，冇咖啡哦，中文該不會暗用曖昧？為什麼會這樣取名字？其實哈卡啡它是兩個字的結合，哈卡跟咖啡。哦，哈卡當然就是客家嘛。對。咖啡其實這個英文字在歐美地區使用，不單單只是咖啡廳。真的嗎？對，因為大家會以為咖啡只能是咖啡廳嘛。對。但是這個字其實在歐美地區來講，它可以是茶館，可以是披薩店，可以是麵店。真的呀，它就是一個相對 restaurant 沒有那麼正式的用餐場所。哦，有可能輕食類的都可以叫做什麼地方都可以。原來如此，所以叫做哈咖啡。所以其實哈咖啡裡面沒有賣咖啡。沒有，而且這個字的由來是因為當時我們在想客家茶館嘛，客家茶室，哈咖 tea room tea house。我們覺得太直接翻譯了，所以就在想到有咖啡這個字其實可以用，但是又不想要分開來的，它還是很單獨的嘛。所以跟外國朋友聊過之後，他們就說你為什麼不把這兩個字合在一起？哈卡的後面是卡，咖啡的前面也是卡，對，就變成我自己的一個品牌。剛剛你像繞口令哦。就是卡，對。對，所以說哈卡跟咖啡合在一起，那美國人超愛聯姻的，就把哈咖啡，對，而且沒有這個字嘛，變成我們自己創造的這個字，很有趣。不過，當上我哋嘅係既然你兩啥，想要自家來創業，想要自己創業，但是怎麼會以客家這個東西來當做是你們很明確的一個想法？因為其實出國念書的過程當中，就是發現，我們有一群好朋友，都是台灣人，不同學校的。有一天晚上我們在吃飯的時候，才發現彼此是客家人。為什麼呢？因為那時候我們在討論到說，其實在國外的這些中國城、唐人街，越來越多華人的餐廳跟食物出現了嘛，而且其實外國人也越來越喜歡，它已經成為一個風潮了。對，所以我們就想說，那如果台灣除了這些夜市小吃，有沒有什麼東西是比較有文化性、比較文化代表的東西？然後就有一個朋友就說我是客家人，要不然我們來做客家茶。是。然後大家覺得很奇怪，怎麼會想到要賣茶？這是第一。二是還是客家茶。然後開始大家就開始舉手，我是客家人，我也是客家人，我也是客家人，我也是客家人。對。原來他呢，故時就發現你的夥伴都是客家人，故時講出就用亞客家來當做是一個很大的一個特色，對，來做哈咖啡。對，不過而且因為我們都是算是年輕一輩的，對，大部分人不會在認識新朋友的時候第一時間介紹我是客家人，因為大部分人尤其是你出國就是啊，頂多我是華人，那我來自哪裡？對。大部分都是這樣，不會特別講客家人。對，然後剛好這一群朋友，大家都是算是很認識客家，而且很以自己的家鄉驕傲的嘛。對。我是美濃的，我是高樹的，Tokyo 的，很多地方富岡的，中立哪裡？中立。對。對，所以說，那蠻好的，因為大家是有共識的，而不是只是說，要不然做這個，要不然賣那個。
因为当你很多时候要卖东西，或者很多时候你想要创业的时候，是不确定自己要什么东西的。对，那刚好这个东西是我们的根，又是自己喜欢的东西，我觉得应该要让更多人认识。所以哈卡就变成加到点伫度东县民的一个特色，同大家来分享。不过吼，加到个店名，你们的店开在哪个地方？开在大稻埕迪化街。哇，好浪漫的地方哦！开在这里，所以其实这个地方它除了叫做哈咖啡以外，哈咖啡，然后只卖茶以外，它其实有一些懂 TPA 跟 TC 会从大家来分享。它这个很多人现在就是去咖啡店里面就想说啊，糟糕，我开始算时间，1个半小时要被赶走。但是在哈咖啡里面是不现实的。对，因为为什么选迪化街？是因为我们都知道迪化街它很有传统特色，这些建筑跟这些南北货，那其实都保留得很好。只是说在巷弄里面开始有一股年轻的势力，大家创业会开始找这样子的巷弄，去发展自己文青咖啡厅，对，超多的算是对。所以不管咖啡厅或者是手做的商品、皮革、布料什么物件，其实蛮好的，因为这个年轻势力开始。那我就在想说，其实有茶行啊，有南北货啊，有咖啡厅，可是都没有地方可以坐下来喝茶。对，所以我们就想要创造这样的一个空间，让大家可以进来。但是呢，又不想要逼大家说你要懂茶，你要会喝茶，你才能进来，会有一点拒人于千里之外，变成说哈咖啡我们一开始的定位就很清楚，说它是一个很舒服的空间。什么空间？你可以来聊天。那这个聊天，你可以跟我们聊，可以跟老板聊，可以跟店员聊。确定客人想跟你聊吗？没有啦，我开玩笑。没有关系，这个是我们的特色。如果我碰到非常喜欢聊天，对，如果碰到很安静、很怕尴尬的人，一个就是我可能可以激起他聊天的欲望，第二个就是他再也不会来，也可以，对，因为有很多安静的咖啡厅，很多其他安静的选项，对，所以我在创造空间这件事情，其实我们两个还有朋友们啦，大家一起去想，一起去构思的时候，就觉得，这个氛围必须要确定是开心的。没错，而且很好笑哦，他们的 menu 带下喊 TP 下司哦，嘿排先吼 M 听从M 鬼听从哎 TP 安亲 TP 点，就是表示你来这里其实可能没有办法得到非常安静的环境，但是你绝对可以在这边很开心。对。所以说，这个空间开放给大家，就是我不要第一件事情就谈茶，也不要第一件事情就谈客家。对，因为我不能确定是不是贴上这些标签之后，人家会害怕，或者人家会犹豫。那你进来之后，一舒服的空间，二我有很多插座，然后三我可能我不限用餐时间。你进来之后，你可以很舒服的做你自己的事情。你想看书，你想用电脑，对，又或者是你是2个朋友、3个朋友，你要聊天聊1下午，对，我不管。因为客家运动上腔吼，一杯茶都得是规日嘟嘟吼。开玩笑的，不过我觉得很有趣是，我刚刚看那家有个 menu， 底部有一类很多客家早餐茶、客家早餐茶，在我印象当中，泰嘎堂都给早餐茶，就是英式的早餐茶，很浪漫的那一种。突然加一个客家，有点不习惯。客家早餐茶生了黑马改啊。其实这就是我们的创意啦，因为我们2个都很知道自己客家人的这个身份，但是很不好意思的就是我们可能没有这么多的研究，不知道其实真的客家的东西传统或者说正宗的灵魂是什么。可是我觉得我很喜欢这个东西，我想要东加西加，我想要有一个自己的版本，或者是说人家认为的都会客家人啊，在台北长大的客家人啊，你可能不客家，我觉得没关系，我一样想把这个东西带进来。然后讲到英式早餐茶，就是因为在国外念书的时候碰到这个东西，很有趣。一定要早上喝吗？其实没有，早餐茶里面它是混合了3、4、5、6个地方的红茶，所以它早餐茶本身来讲也是只有红茶、像凤茶，不过有懂得这种梯房出散出来给凤茶全部夹用它，这样子叫做早餐茶。对，应该说那个时候的茶商、那时候的商人或者是农人，他们发现了某一个配方。是很提神、开眼，大家认为这个东西早上喝的时候要醒脑，对，很醒脑，很舒服，让你提振精神。
然后当时的人就把它取作早餐茶。那这个配方，只有他们才知道。对，那我就在想说，既然都是红茶的混合嘛，我们讲混合调配茶。回到台湾，其实从来没有听过有早餐茶、午餐茶、晚茶这种东西，我们会以为只是早上的时候喝的茶，或者是下午的时候喝的茶。我们只有老人茶。对，老人茶。对，我就觉得应该有人做这件事情啊，为什么没有台湾早餐茶、台北早餐茶？对，好时尚哦。对，所以我就想说，因为在我们上山找茶的过程当中，我们最常碰到的上山找茶，对，是上山找茶，真的找了好几十间。哇，所以是你们上山去看起来就给看茶区，对，品茶，对，我们都是直接到茶产地、茶园、茶庄。哇，最后选了。对，因为发现其实客家区域，我们我仅限先聊桃竹苗，我们两个比较熟悉的。对，因为当然可能其他地区像高雄、屏东、花莲可能都有一些客家人，南投都有，只是说这个地方相对我们比较熟悉，我们就把重点放在桃竹苗这3个地方。那因为这一片山头，其实做红茶的相对是少数啦。其实大部分你一讲到客家庄、客家茶，第一个联想的都是乌龙，尤其是东方美人，对，就是我们讲的白毫乌龙。那我觉得，其实有一种红茶叫蜜香红茶，好像很少人知道，它就是东方美人的妹妹。对，它是同一个类型的茶叶，都必须要被小绿叶蝉叮咬过，才会留下那个白毫边。对，然后制成的这样子的茶都会有天然的蜂蜜香，但它其实没有添加的。那我就想，那既然红茶混合，我当然不要去挑它的特性差异太大的，我就挑桃竹苗3个地方的蜜香红茶，对，把它混合在一起。那当然以我们自己喜欢的比例，跟口味香味多一点的我取一些，浓度多一点的我取一些，那这个茶味可能持久一点的我取一些，调配成我们喜欢的一个比例，然后跟客人分享。冬天偏红，看按用有客家特色的早餐茶就按用出来了。不过其实竟然喺抢买茶，还有卖冻多种无口用嘅茶，先休息一下，等下这个再来同大家分享哦。大家又轉到福起來咧，我係總一群阿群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文青咖啡廳哦。唔過有文青咖啡廳很多黑咖啡，唔過其他就冇賣咖啡，全部都賣茶。剛下有講到有客家嘅早餐茶，客家嘅早餐茶。所以這個客家的早餐茶，係 Terry 同 Justin 佢兩三次架去到夜茶嘅山區地度去浸出冇口用嘅蜜香紅茶，然後佢組合起來，生來係乜嘅米是阿群妹一下出來。吃色可能不過是3種 mix 版本，所以我還蠻期待的哦。好舒服的味道哦！因为蜜香红茶它有天然的蜜香，甜甜的，对，有一点点。然后因为可能，如果要很细究的话，它能够散发的咖啡因很有限，所以我常常会跟客人介绍的时候说，这个早餐茶或者是说蜜香红茶，这个本身它是泡不涩的。没错，对，它除了可以提神，但是它又不会过分的让你觉得身体亢奋，完全没有。我刚刚一喝的时候啊，吃了一些清香的米头，而且它一开始冲上来是有一种那种发酵过的花香的味道，好舒服的味道。韩国又不会懂呢，刚刚有说了，你懂豆茶，你可能机密它可能1分钟左右，因为1分钟左右就有点太浓了，应该就要拿起来了。第一泡原则来讲，可能你这样泡就要拿起来了。你刚刚跟我一样，茶包可以在里面泡很久，是可以泡多久？一般来讲，像你刚刚讲的很好，可能40秒、50秒、1分钟，每一种茶它的特性需要的温度跟时间都不一样。是，但是呢，这一泡茶，其实我们有试过1分钟、2分钟到6分钟的版本，差异都没有太大。真的？但是我会发现，就是当然我就不跟大家讲是多久，对，秘方。对，然后所以我们自己设定好的这个时间呢，是颜色最漂亮、香味最明显的时候。对，那当然我们曾经泡过。我跟我的伙伴讲说，帮我泡一下那个蜜香红茶，早餐茶。然后他一泡，我们可能在忙其他东西，在准备其他的餐点的时候，忘记它了。其实应该那天有30分钟、40分钟。你是聊天聊到忘记，聊天对我跟客人聊天聊到忘记了。我们泡了30-40分钟，然后发现
其实味道没有差异太大，而且最重要的是，大家害怕的那个苦涩味其实没有被逼出来。对，因为它就是一个很温和、这个特性很温和的茶种。没错，古早色体呀，当清香嘅呀，客家嘅早餐茶之外。发好了就会蹦得会甜甜的东西，喝茶最需要的就是会蹦得会甜的，蹦得会甜点。但是呢，你们有一个东西，这个名字我也是非常的不解啦。很多叫做酥，那个酥为什么叫那个酥呢？因为我们在做的时候啊，对，要怎么讲，就是我把它叫做凤梨酥的话，那很多人又觉得。这跟我吃的凤梨酥又不太一样，然后我们讲，然后讲，他说那个酥，他说后来我们就把它叫做那个酥，好可爱哦，而且它整个就是像小馒头，太有看拿出红弟弟给我吃一半了，还这么小颗，超可爱，而且里面是紫色的，这是什么味道？今天在做的是蓝莓的味道，所以其实它不只有。蓝莓的口味我们有很多有凤梨，也有土凤梨，那还有萝卜泥很多奇奇怪怪的东西，它其实都可以放进去。对，萝卜泥是甜的还是咸的？因为其实，在制作传统凤梨酥的时候，大家想到的都是冬瓜泥嘛。哦，对，传统凤梨酥，冬瓜糕那种新型的，现在大家追求的比较酸一点口感的就是土凤梨。那因为我们两个都喜欢比较传统的口味，所以里面其实冬瓜啊，然后甚至可以加萝卜泥，可以加枣泥，这是自己去发挥的。那你要让这个口感更柔顺，或者是增添它不同的香味跟风味的话，就是厨师决定。所以厨师就是 Justin， 他想要发想、想要创新嘛，该某 Q 用给 Q 咪，所以干脆不要给他一个名字，因为就叫那个酥，就是什么都可以放进去。我想放什么就放什么。对，那个给我来一个那个酥，好有趣哦！我觉得你们店里的对话太酷了，所以那个酥吃完要再来喝茶。接下来要喝的茶，吃到基隆茶，我会上到鸦片茶，我会上到加到个 menu 底度，我不用压茶，我也觉得很意外。怎么讲呢？因为基隆茶可能对客家的英雄就存很细个时间的记忆，但是他们却放了一个非常传统的酸甘茶。酸甘茶在你们的 menu 里面，对，为什么？因为酸甘茶是我们2个小时候的记忆。真的，你们小时候有酸甘茶的记忆？有，我都没有，你们2个有。因为就是你可能感觉要感冒了，或者是阿公阿婆觉得你感冒还没好的时候，就会说你喝这个东西。你就是一直喝，因为它有那个陈皮。对，然后酸甘茶它比较特别的就是它不像的一般制茶的方法，它是把茶叶放在虎头柑里面一起去蒸跟晒。对，9蒸9晒。对，那个功法就会跑出一个像这样子的样子。其实有的人会去联想到普洱，因为他们都是属于紧压茶，然后可以存放很久的。哦，没错。古时候你要去偷呀酸甘茶，唐贡也是自己去特别挑选，自己去喝味道的。你觉得这些不一样的茶厂，它的味道有哪一些差异？刚刚讲到，其实厨师厉害的地方，那配茶或制茶师厉害的地方，就是他也可以，就是透过他自己的经验，然后他去增添一些不同的草本植物，提供它的风味。那这一种酸甘茶里面啊，除了放茶叶以外，有一些茶农他会放紫苏啊，可能放甘草。甚至佛手柑，对，放薄荷，对，它可以用一些这样子的草本类的植物或者是香料去提供它不一样的风味。对，所以其实有7家去透过某用嘅呀酸甘茶，来变到7家嘅点烘底度，唔但像有7家呀酸甘茶同大家分享，因为还有一个创新版本的。酸甘茶、酸甘茶同一开始说到嘅客家祖传茶2种了结合到共下，叫做酸甘蜜香红。酸甘蜜香红，而且和 TPA 用呀就毕业了，然后给装起来。为什么要用酒杯的造型把茶装起来呢？就一样嘛，我们说这个空间，我不想让大家觉得太古色古香，不想要太无聊。对，所以那时候在选用冷饮的杯子的时候，我看到这个其实它是白兰地杯啦。对，因为我很爱喝酒，所以我就用了白兰地杯。然后因为这个其实是我现场冲泡热的酸甘茶跟
早餐茶，哦然后再帮他们混合在一起 shake， 一起摇过。对，现场喝的话，你可能会更冰一点，对然后泡沫会再多绵密一点。好好喝哦，因为他懂冲黑饮地都不会喝饮料的感觉，对它很不像茶，很不像单纯的茶，因为它加的酸的味道、酸感跟蜜桃在里面。不过其实起来的蜜桃同加直接是酸甘茶，是完全冇共用的味系。酸甘茶的陈皮的味道比较重一点点，对，但是变成酸甘蜜香红之后，变成这样的饮料之后，会觉得它好少女。对，就真的是少女耶，它就是有一点点酸酸甜甜香香的感觉。当然它有加了一点糖进去，微甜的口感。对，然后再加上有点像调酒的感觉。他就是我们要的客人啊，是不是？就是我们要的客人。所以我可以去当代言人，自己讲，自己帮自己找工作。郭总，你看一下酸甘茶，最近非常的特别，酸甘茶延伸成酸甘蜜香红之外，撒哈了又会种的是董西流，因为有一个专业厨师在这里，专业厨师一定要跟大家分享他做的东西。哎呀，他面条前压盆哦，真的是我只能用盆来形容它，好丰富哦，它叫做彩虹科布沙拉。做马该会呀怎么样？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呢？因为其实它的原本的名字叫做科布沙拉。科布沙拉。对，那它是出现在美国加州。我先有个问题，我该从哪里开始吃？其实我们是有点故意，因为它很大盆，是很大分量嘛，对，然后想让大家先拍照，对，然后拍照完之后，我们会再教客人，或甚至帮客人办好，先分姜头色配当做饮色，所以应该是要把它拌好，全部拌在一起。哦，好，那你继续讲，我慢慢的 A B C D E 这样把它配完吃。你慢慢吃。就是科布沙拉就是在美国加州，就是有一个厨师，他叫 Robert Kober，对，然后他就是晚上的时候，那他吃东西，对，那因为可能晚上没什么东西，那他把一些他所看得到的东西，然后全部加在一起，像有水煮蛋，有番茄，有酪梨，有洋葱，有鸡肉，那他拌在一起吃完之后说，哇，还蛮好吃的，所以这个就是它的科布沙拉的由来，然后就是因为它的分量很大。可以当这一个主餐超好吃，我等不及你讲完了，真的太好吃了。因为跟牛啊，你看有这种牛含够酪梨，还有水煮蛋，还有一点点洋葱跟菜。那个肉是汉族牛跟米头，对，客家咸猪肉。我们是用自己做的客家咸猪肉。所以你把科布沙拉这个概念，把那个肉换成了，对，我们把培根或鸡肉，我们把它换成我们的主角客家咸猪肉。好好吃哦，又有人客家嘅特色，唔讲吼。就像我讲的，其实传统嘅客家嘅汉族肉跟你们自己做的创新的客家咸猪肉一定不一样。但是其实年轻人的想法跟以前传统嘅做法可能会有一些共同嘅素材，不过没有去给它创新嘅素材。故事也就喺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下咖啡嘅原因，我同大家來分享講一條後生人家就用自家嘅腦筋、自家嘅創意來發展出有客家嘅特色，不過有客戶也係後生人時代的那種潮流的文青咖啡店，非常嘅有特色。不過喺節目當中還有同樣內容，我先同大家分享，不過先聊一下，等下再個轉來哦。歡迎大家又轉到福起來咧，我係鍾意權阿權妹。今日節目當中同大家來分享兩個後生頭家家到啲台北可以嘅文青的店，很多喝咖啡，唔過唔賣咖啡，搶賣茶聽聽。韓國有講到客家嘅特色，家下有講到吼，唔單止有客家嘅早餐茶，以外韓國有酸甘茶，韓國有一些創新的飲料，像係酸甘蜜香紅，韓國家下有食到好食嘅彩虹科布沙拉，家下食到有食到漢族肉哦。唔過聽講家下係講嘅啊，科布沙拉嘅名嘅有了，唔過還有彩虹，怎麼解會名叫彩虹呢？所以彩虹科布沙拉，因為我覺得就是我們餐點裡面都會有一些小巧思。那我們的這個沙拉裡面，彩虹科布沙拉，那我們彩虹就算我們叫婚姻平權。然後因為我覺得我們要尊重每個人，對，就是每個人都有每個人的喜歡的東西，我們不能去排斥它。對，那所以我覺得其實它
就跟你们店里的理念一样，我们是很 open mind 的，很开放的，希望大家都来跟我们一起聊天。所以什么想法跟什么样的观点，Tiger出董支持，大家都一样支持，大家都是平等的。没错，而且你看这个另外一道。这个是很可爱的一个三明治，这个三明治糖贡妹黑有客家的元素在里面，也是我们主要的主角就是我们的客家咸猪肉。客家咸猪肉搭配，那我把里面放了剥皮辣椒，因为我自己很喜欢吃剥皮辣椒啦。对，那我也取代了就是西餐里面会常常用的墨西哥辣椒。那我觉得这个剥皮辣椒吃起来不会那么辣，然后会有一点点咸咸甜甜的感觉。而且其实。花莲很多客家人做剥皮辣椒，对，这也是哈嘎给 T set。而且你刚刚说的很好，取代那个墨西哥辣椒，你等加披萨的 Noble 一个素食店的三明治或者是汉堡，可能都会加墨西哥辣椒，然后有一点太咸，然后就太呛了一点。所以用这样子的剥皮辣椒，它不只取代了那个太辣太咸的味道。太咸的味道，含中的有一些些的辣辣的米西，含够有香米，又会沿台湾最在地的特色的部分，而且又搭配了咸猪肉，或者卤味东西、腌料的东西，搭配上这样子的腌制物，酸酸辣辣的，或者所以的味道是非常合的。对，所以我其实知道，你要的跟想法全部就是非常希望可以把各种不同的东西来搭配在一起。对，这就是你们的想法。而且其实，在你们的 menu 上面，我觉得很特别，是下面有很多 hashtag。咸猪肉三明治叫做一边是友情，一边是爱情，这是怎么回事？我很好奇耶。其实就是我们一边它是剥皮辣椒，那另外一边它是蒜片跟蒜苗。啊，对，然后所以就一个是友情，一个是爱情，两种口味，两种口味。我想补充一个，为什么是这样讲？是因为酸甜苦辣嘛，对不对？所以有很多滋味，可以是友情，也可以是爱情，大家自己决定。另外一边是蒜片，是对，因为一般蒜很多人喜欢，但他觉得今天如果我接下来还有行程的话，就不愿意自己对，对。那如果说接下来跟你碰面的那个人他不会介意，或者是你不会介意他介意的话，那就很重要啊，很有趣。古早家的大烘东西，每一样的菜都有它自己的故事，包含个亚哈威吃到个提拉米苏，他有看到个这个手上的提拉米苏，想说怎么是一坨软像泥巴一样的东西。不过我真也会同太家讲，真正的提拉米苏就会想到暗的，你去那外吃到个方方的那个其实是改良，我应该这样讲，或者是方便版本。是不是应该这样说？都有啦。其实不方便嘞。真的吗？更不方便吗？可是你看到这个其实有点软塌，但其实它是硬的。哦，真的吗？啊，因为它还用我来讲 mascarpone cheese 以及鲜奶油。有鲜奶油吧？有。那我想说，你们刚刚脸色一变，是吧？然后，很不一样的地方是，很多人会谈到提拉米苏，会谈是意式啊，还是美式啊，还是中式啊？台湾其实很多有名的甜点店或提拉米苏。等一下，我要再次打断你，太好吃了，而且里面奶酒的味道非常重。对。好重本哦，因为他就很喜欢喝酒，然后就酒鬼没有啦，加不够多加一点，就越加越多。好好吃，而且里面的那个是手指饼干，对，手指饼干的湿润的程度，以提拉米苏就是mascarpone cheese 跟湿润的手指饼干来做搭配，对，搭配起来跟米西真饮。好久没有吃到这么传统、这么道地的提拉米苏了。但他蛮夸张的。怎样？我没有夸张，我是真的。如果把表现为真心，你们不要在节目上面讲笑笑。你是不是爱喝酒？我爱啊，只是我酒量差。我现在脸红了，好不好？我快速的讲就是，它是意式提拉米苏，差别是什么呢？就是其实最早的提拉米苏，它里面应该会有咖啡酒跟奶酒来提味。对，所以不只是咖啡液而已。那台湾很多人做的是比较松软或者是比较慕斯的口感的，其实没有对或错，因为我有吃过很多改良版过后很好吃的提拉米苏。对，那我想要很强调一点，就是我们刚刚讲了这么多不一样的东西，有传统有创新，人家意大利的以前跟现在，那我现在想要讲的就是，我很想要为我们自己说点话，是我们可能真的没有很懂客家，但是我们很喜欢这件事情，我们想要用我们的方式来表达。这样
很棒啊，因为可能唔係轻传统的，常开轻糙的，不代表传统的就一定对。对，我们调整之后、改良、创新之后，伊咩可能成为一些非常成功的东西，就像亚的提拉米苏的故事，对不对？所以其实不管是我们刚刚讲的咸猪肉三明治有故事，提拉米苏也有故事。其实刚刚讲的黑咖啡，其他就会卖茶没有故事，茶也是非常多故事的。对，那不知道有没有时间讲完那么多啦，但是我可以很快速的介绍一下，就是我们刚刚碰到的客家早餐茶，对，就是蜜香红茶的底，然后它里面就有3个分层，就是我这是在店里展示给客人看，也可以闻的，真的是看得出来有3层，是不是？对，因为刚好我挑选的3个地方的蜜香红茶，它的茶叶制成的样子是不一样的，对，你会看到最下面是有一点碎掉，它是茶碎茶粉的感觉，中间那一层是条形的茶叶，上面那一层是球形的茶叶，所以特别选了这3种，把它混合起来，而且还保留它的这个茶叶的本身，让大家去看、去了解。对，因为你想说话，想会同意他打这一股啦。对，所以就是如果客人问为什么这个茶长这样，为什么这个茶是长那样的时候，我就有很多发挥空间了。对，很多话可以聊，自己把脚本写在这个罐子里。对，除了这个早餐茶之外，除了早餐茶以外呢，还有这个是栀子花乌龙。栀子花乌龙，我从来没谈过暗用的品种，是有栀子花的花瓣，有花瓣在里面。因为一般谈到花茶，大家很容易联想到玫瑰、薰衣草、桂花等等等。然后因为我在找茶的过程当中，其实本来是不想要卖花茶的，对，因为我所认识的客家茶里面比较少出现花茶，可是刚好我在芦竹碰到的一个茶农，他就非常非常热情，他就跟我说，你一定要试试看这个茶。你不卖花茶没关系，你试试看这个乌龙。他就说，其实因为他最后一道工序在烘焙的时候加入了栀子花的花瓣，对，所以他去提香，因为栀子花很清香，它不会那么容易盖过茶的味道，所以你在喝的时候闻是闻到花香，喝的时候还是喝到乌龙。对，这是它。原来如此，今天竟然没有带给我喝，实在太过分了。而且因为刚刚讲到我们在迪化街嘛，在城隍庙面前，对，霞海城隍庙很有名的就是拜月老，对，那因为刚好栀子花，我偷偷去查它的花语，它其实是永恒的爱，然后我就自己把它命名，就是月老茶，在我的菜单上面，好可爱哦。鼓手大众茶出体了，去甲去看茶去，去甲去读茶，用到去甲个点度和应该还有故事同大家分享。现在这是栀子花乌龙讲完了，接下来我们要听的故事是这个是包种茶。包种茶，对，包种茶。好像没什么故事哎。包种茶有啦。包种茶其实有名的，大家比较常听到的可能是文山包种、平林包种，但其实不知道，其实龙潭有一个地方包种做的，没错，做的非常好。我其实里面我们2个最喜欢的茶应该是这个，名字很普通，味道可能也很普通的茶。没有，它闻起来就是，应该说，我觉得就算你也有偷给散起嘅茶米，可能唔係清一袋有名，唔係嘛个袋重的呀，唔係嘛个一斤当归的茶，但是都是因为你们自己有去看过这个产区，有去喝过这个茶，所以你们选了这个茶。所以宁哈喜欢，你也有七嘎东也没喜欢，而且其实尤其是在你们这个地区，你们店的地区，在迪化街，其实也有咧东莞讲的手茶，有非常多的外国的宁哈，可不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外国客人来你们店里面喝过茶之后的心得？我要拿着它。对，继续讲，因为我刚刚讲是我们认为嘛，可能有一点普通了，对大家来讲，它不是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它的茶香跟它的味道，基本上是确定了的东西。对。那因为龙潭这个地方，当时我去挑茶的时候碰到的这一位茶农，因为门口我就看到一个。好像是客家友善还是什么一个贴纸，
然后我就进去，其实我们俩就不会客语友善，客语友善，对。然后我就进去，我就问老板说：“老板，你也是客家人吗？”他说：“对啊，懂眼啊，你懂好吗？”对，他港眼吗？然后我就说：“对对对，我是哪里来，他是哪里来的。”对。然后他第一件事情就是推荐叫我喝这个东西。他说：“哇，就怎么，他很热情，然后赶快就是桌上都摆满，都塞好了，一定要我喝他的包种茶。”然后因为这个算是我也是小时候的味道，我觉得它的清香是喝茶里面对我来讲最纯粹的。对，那讲到观光客我也很想，为什么一直要拿着它？就是我们上个礼拜收到一封信，就是我们才刚开幕不久嘛，然后有一个日本女生，日本客人，她来到台湾非常多次，然后她每一次来都要逛迪化街，她就很喜欢这个地方。他就钻小巷，刚好看到这里，他就说：“你们是新开的，对不对？”我说：“对。”他会一点点中文，然后我就请他试喝，因为当时我桌上有包种茶，有栀子花，对，然后他都试喝完之后，他就发现，他说：“这个是什么东西？我怎么没有喝过？我在日本喝这么多茶，我来台湾这么多次，喝了各式各样的茶，我怎么没喝过这样的茶？”我心里还想，它不是很一般常见吗？对，然后他就非常喜欢包种茶，我就特别推荐了他去哪几个地方可以找到。我现在也在努力，希望可以做成包装，可以商品化。其实也就系看到后生人家就嘅想法，佢就想要创新，唔咩想要保留传统嘅特色。今日节目当中非常欢喜有请到我们的 Terry 跟 Justin 跟大家分享你们的店，谢谢。谢谢。每次我们各位观众朋友嘅收看有限的时间，记得去喝咖啡喝茶哦。先休息一下，穷下来运动了。